Hello， 你们好，我是点亮。今天的这支影片，我会带你用最简单的方法画出动画的基本图案，有正方形、三角形、长方形以及圆形，让你一听就懂哦。最后你还会发现这些图形会组合成一幅美丽的图画，记得要看到最后哦。你现在看的这个频道是关于程式逻辑以及常用英文的学习频道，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记得按下订阅并把旁边的小铃铛打开，你就能收到最新的通知哦。你看完这支影片，你会学到如何使用程式积木来画图，总共有两个知识点。第一个知识点，你会学到如何移动以及如何旋转。第二个知识点，你还会学到移动的位置以及移动的方向，也就是要从哪里开始画以及朝哪里画的意思。这里会简单讲一下什么是 XY 坐标图。好，如果你心中充满问号也没有关系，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我们先从正方形开始。好，首先一开始呢，我们先把不要的角色给删除，我们把这一只 Scratch Cat 给删除。好，我们再从这个地方选一个我们要的角色进来，我们这次选的是这个箭头的这个符号。选进来以后呢，我们要从背景选一张图进来，选的图是这个 XY 坐标图。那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 XY 坐标图，其实它很简单哦。平平的这条线，橘色的线，大家有没有看到是 X 轴？那这个垂直的这个直线呢，这个叫 Y 轴。大家有没有看到像这个蓝色的这条线？好，知道 XY 轴有什么用呢？就是可以决定我们的角色位置放在哪里。好，我们知道这样就好了。好，我们就开始来画图咯。首先呢，左边这边我们要找到画图的功能，但是它并没有在我们一开始这个九个程式积木里面。那它会在哪里呢？答案是在这个左下角，大家可以点一下左下角这个扩充功能。诶，这边有很多的扩充功能，对不对？我们可以选到这个画笔的这个功能，把它选进来。诶，我们就把画笔这个功能成功的新增进来了。大家还记得 Scratch 最一开始的积木要放什么呢？那开始的积木在哪呢？开始是一个触发事件，会发生的一件事情，所以开始它是在这个事件的这个分类。我们点一下事件。好，这边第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个开始，我们把它拉进来吧。有了第一块积木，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画。点一下画笔，那画是哪一个积木呢？下笔的这个积木，我们把它拉进来。好，我们画之前我们可以决定它是什么笔，这支笔是什么颜色，这支笔是粗的还是细的。好，所以我们可以从这个积木这边找到这个颜色。好，我们决定笔是什么颜色哦。好，我来选一个比较亮的颜色。 OK， 好，决定这个绿色啊，绿色对眼睛很好。再来决定笔的这个粗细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其实有两个，上面这个叫做笔基宽度改变一，下面这个叫笔基宽度设为一。这两个有什么差别呢？上面是我每执行一次它就帮我变粗一点，下面这个是它的粗细永远是一点。我们需要下面这个积木笔基宽度设定为，方便大家看，我这边把它改成10。笔要从哪里开始画？我想要它从这里开始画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待会要画一个正方形，是这样子，这边画四个一样长度的边，然后再回来这里。 OK， 好，那我从这边开始画，我画的长度要多少，我要移动多少呢？我们点到动作这里，我们希望我们要画多长，要移动多长。好，我们选进来。好，那这边要输入多少呢？各位可以看到这里，这里的长度是100，
好，我希望它从这里画到这里，再画到这里，所以是100加100等于200的意思。好，我们这边输入200哦。好，我们就直接开始。哎，各位可以看到，它就成功的画出了第一笔。好，画了以后，我们是不是要让它旋转呢？因为它待会要转到这个朝下的这个方向继续画。旋转的话，大家可以想到旋转是一个动作哦。我要让它旋转，那这次要往左转还往右转呢？其实这个是往右转。好，我们就选把这个右转的这个积木选进来。这边是15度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是要转几度呢？我们知道正方形的这个直角是90度。好，各位可以记得哦，90度。来，我直接再点的话，会发生什么事？哦，它会从上一个动作结束。大家是不是可以看到它刚刚是在这里，然后再朝这个方向？好，这个不是我们想要的。我们想要它从左上角的这里开始画。我们要用什么积木来帮助我们呢？会看到有一个叫做定位道，有没有看到？定位道就是设定角色的位置要在哪里。我们把它拉到这个最上面。哎，为什么不是接到它这个下面？因为我希望它一开始还没画的时候就在这个点的位置，所以我要在它棋子按下的那个时候就在这个位置了。好，那这个位置大家可以看到这边，X 这边是 252，Y 这边是101。好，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就是刚刚讲的这个 XY 的位置。那我要在这个位置它我们要输入多少呢？其实有两种方式。一种是我知道这里位置是哪里，我就直接来输入。还有一种就是我们把这个角色拉到这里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边，在我还没拉出来的时候，大家可以仔细注意一下这里哦。你看我的角色改变，刚刚指的这个地方它也会跟着改变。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直接帮我们算出来这个位置。OK， 好，那所以我现在放到这里，它位置多少？好，我看起来是-101跟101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就输入。再跟大家讲一件事，你有没有看到这个角色它是往下的？可是我希望它是往右的，那这个方向要怎么改变呢？再拉一个积木帮忙我们，就是这个面朝几度。好，我们把它放到这个定位的位置这个下面。我现在放了这个两个，一个叫做位置，它要在哪里开始，一个是要往哪里去，要朝哪个方向开始。好，这边要我们点一下，我们朝哪个方向。我们刚刚是不是希望它往右？对，没有错，它现在就是帮我们往右的那个方向。当然你也可以朝其他的方向都没有问题，这里我们是要往右。 OK， 好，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咯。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笔的这个痕迹还会残留在这个上面？这边我们还要再加入一个画笔的功能，叫做笔迹全部清除。各位有看到吗？就是我每一次画图的时候，我希望我的这一张纸是没有画过，是干净的。好，我们再加入这个笔迹全部清除的这个，这个要放在哪里？我希望放在这一组积木的最前面。OK， 好，好，那我们就实际来跑一次咯。其实它动作有点快，它刚其实是往右边画，然后立刻在右转90度下来，就是这刚刚完成我们这两个的动作。还记得正方形是四个边，对不对？你也可以重复这个动作四次。还记得我们重复可以用控制重复积木来帮忙。好，我们点到这控制哦，有一个这个重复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拉到这边，我们这边再输入4哦，因为我们要让它重复4次。 OK， 这样子就可以简化我们的这个程式积木。好，就直接点哦。嘿，它很快的跑完了。这边为了看清楚它做什么，我们需要一个积木来帮忙，就是等待的这个积木。
好，我们等待也不用等待一秒那么久，我们就给它 0.5 好了，看清楚就好了。好，直接点 OK， 好，它成功的画完了。好，接下来画完正方形，我们要画三角形。你在这个重复四次这边按滑鼠右键，这边会跳弹出来一个视窗是复制。好，我们这次要复制这一组正方形的积木哦。三角形跟正方形的不同是，正方形这个是直角，三角形的那个内角是120度。好，三角形是三个边嘛，我们这边让它重复三次就好。我们还需要以上面的这个正方形清除，然后再画三角形。OK， 好，我们再把这个笔迹全部清除的这个这块积木拉进来。好，我们直接开始执行哦。它执行完 ，OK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画长方形，对不对？好，长方形跟正方形很像，正方形是四个边都是一样的长度，长方形是两个边一样长，两个边一样短，有长的跟短的组成的长方形。好，我们先做长边，我们先拉一块移动积木，然后输入200点，再拉一块右转的积木，输入90度。长边做完就做短边，我们再拉一块移动的积木，这次要输入100点，再拉一块右转的积木，同样输入90度。接着我们让它重复执行两次。为了让播放能够更清楚，我们把这个等待的积木放进来，然后输入 0.5 秒，长方形完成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做圆形哦。圆形怎么做呢？转一个圈是360度，所以我们让它每次只走一点，只画一点，然后每次也转 一度的角度，让它重复做360次。好，我们这边示范给大家看，我们点到右上角的这个切换这个显示模式。好，我们再点一下这个棋子。好，再给各位看。好，看到这边，恭喜各位。接下来我们会把所有的图形组合成一幅图画，不要走开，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。好，我这边其实有快转，我把背景选进来，然后我这边也做了一些的调整，为了看起来更像是一幅图画，我也加了一些中文跟英文，然后我也把这个笔记的颜色我也换了。为了要画四个图形，我把它的位置定位到不同的地方。譬如说我一开始要画正方形，我会让正方形是这个0跟40。我就展示给大家看吧，我家门前有小河的这幅图画吧。最后呢，今天带你使用这个程式积木来画图，其实它也可以像小画家那样在绘图区直接画，下次再跟你分享吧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，我会把所有用到的网址放在这部影片下方的描述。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别忘了帮我们按赞、订阅，并开启小铃铛哦！我是点亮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